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老蔡说人间。大家有没有听过这一句话？就说成年人的崩溃总在那一瞬之间。昨天晚上呢，我就遇到这个事情了。怎么说呢？昨天晚上我工作大概到了8点钟的时候，我突然感觉到自己的情绪非常非常低落。我就想了一下，是不是哪个工作没搞好嘛？我就复盘了一下，工作搞得挺好的。然后我说我下去散散心吧，我就走楼底下走了走。结果这不要走还好，这一走雪上加霜。因为我是一个人嘛，所以我就看到马路边上那些三五好友喝酒的、撸串的还有一些家庭几个人在那里其乐融融的说说笑笑，我感觉就更绷不住了。然后我就是又上来我就换了衣服去健身房。到了健身房，我练了没多久我就突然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我边练边开始打哈欠，就很明显不是一个状态。因为我健身我都是有计划的，但是那天呢，那个计划就没执行下去。我一看状态不好，就没有改做力竭组，就回来了。然后走到半路上来，我就路过一个城中村，看到那里有卖那个手撕鸡的，突然就想起来，我说买一只去吧，就奢侈一下，然后就买了一只手撕鸡。到楼底下对那个小超市又买了一根黄瓜，然后就上来拌了之后，家里正好有半瓶白酒，就又喝了一点，喝了多少我也忘了，完了一会儿就迷迷瞪瞪睡着了。今天早上醒来之后发现，什么都过去了，但是我就想复盘一下，自己为什么会这样？但我也知道自己已经从23年开始店铺关门到现在4年了，2年就闲着，有2年在深圳打拼，压力也是很大的，小孩又考上大学，老人要去赡养，但是呢，现在又离他们很远，所以我虽然感觉我工作的状态挺好，没感觉到累，但是昨天那一下子就不行了，所以我发现可能还是工作的压力太大的问题，可能跟其他的一些压力累积到一起，所以就爆发了。那有一句话就说，人的崩溃不是因为大风大浪，往往是因为压力不够多，压力不够大。所以我就想一下，还是要调剂一下工作和生活的这个节奏。当然，一次一次的崩溃也是一次次的成长，但是这种东西还是少来的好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把这段经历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对大家呢有所启发。中年人要扛住一切，虽然时不时的崩溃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往前看。好，今天的老蔡说人间就到这里，拜拜。